将领并肩杀敌之际，敌友关系也会加深，从而影响他们对你的满意度。要注意他们各自的关系和品质。 在微，悉心静听。
生生不息。处处留心，皆是学问。三思之后，智慧定现。水涨船高，thank you.
江河涌动，奔腾不息。
此为苍生黎民之天下，非暴虐诸侯之天下。一统天下，大义将临，莫敢不从。百姓定会丹石湖江，夹道欢迎，以柔克刚。不露声色，召集众人，有要事商议。开战。而不摧，冷静沉着，该处理一下政务。
心怀智略。苍生黎民之天下，非暴虐诸侯之天下。很高兴与你见面。至柔如水，以应万变。每一步都颇具智慧，一往无前。定筹壮志，胸怀忠正。在此安营，秩序井然，则四海可我已归来，欢呼吧。何打算？
柔以克刚。廉洁奉公，来谈谈条件吧。别来无恙，请坐，有话请讲。平息战乱，吾有要事与谋士商议。存心守贞，唯有扫清六合，天下才能平定。不行，行事谨慎，可称机敏。准备急行军，正在渡水。
准备进岗，恕我难当此任。晚工预设，则屏息凝神。敌无良谋，须臾可破。势如狂澜，深思熟虑，为了天下大业，千层波浪，充实巨岩，观此不毛之地，实在令人心寒。至柔如水，以应万变。保护江山。坚持不懈，我等信念如一，这便是上天的恩赐。根壮而后枝叶繁茂，准备行动。智取胜于强攻，心如止水，气聚神明。
新运良谋，保卫营地。恢复原样，一战成功。时局变动，勘乱讨逆。行事谨慎，可称机敏。不要分心。
整装待发。收拾休息。治行天下。三思而后行。准备远征。保存体力，平定天下。那就快点吧。山无势而称壮，无冕而为王。整装待发，不断前行。正在行进。万物失节。做好准备。保持原样。出击！思维迅捷，则可避其锋芒。对此加以利用吧。千层波浪，充实巨岩。所指，我之所在。为天下苍生。
准备，开战。说话小心点儿。一扫污浊，拿起武器。聚气凝神。出发。准备远征，扬帆起航。天下，在我们反悔前，赶紧接受吧。真是冥顽不灵。